国际油价走低，原物料价格跟着下跌，这让纺织原料价格乏力。那么市场预期今年的纺织厂营运是上瘦下肥的情况。成衣代工厂如虹、巨阳、明望石，机能性服饰的毛利率提高，投入了上中下游垂直整合的利基显现。今年预期会是获利大丰收的一年。